是你自己说的，你眼睛瞎了，瞎了你还能玩手机打字呢，还能刷直播呢，盲打吗？你还知道你自己说的啥吗？看多了容易上头。白色的风车，海岸上飘舞的野花偷偷的掉落，他最后为他点燃最寂寞的烟火，一切结束了，火花就闪烁，满天缤纷的泡沫，别笑更美了。我一不笑吧，我不笑吧，他们都说小烟是不是有心事啊。我一不笑的话，我就这么跟坐着跟你们聊天的话，他们就觉得我有心事。抖音上话题就来了，欢迎熊大哥哥，欢迎熊大，好久不见啊！一不小心又滑到我的直播间了。不笑会认为你失恋了。没有，就没恋。就没练。欢迎帅不过三秒，欢迎笑着聊天，他们说你有美事。欢迎真真姐，欢迎，反正心里有个人，心里有个人。我心里的人可多了，可不止一个，我心里的人可多了，可不止一个。说几句真心话听听，我说的都是真心话，我说的都是实话，也都是真心话。花心大萝卜，我心里